奇经的古岛三轮车，坐着很轻松，骑起来有难度。其实班长坐在后面也很紧张啊，吼。奇经古山的老牌小吃都嘛是有个大碗。嗯，原味的那个鸡蛋的香气非常浓郁。隐秘的南洋风 villa， 包栋独享，直接就可以在这边看到夕阳了。Go Go台湾玩台湾，带你上山下海玩到翻。请锁定民视无限台。